补充一下这台机器的3大特点。那第一个特点就是我们有一个联网功能 T-Smart Life 的功能。那第二个特点呢，就是我们这个冰箱啊，它只有169公分，不到170公分，那我们的手可以这样直接抓进去，对吗？因为有160公分，然后这个灯也很亮，所以就是我们眼睛可以第一眼就看到里面的东西。然后第三个特点呢，就是我们这边啊，我们把那个冰鲜室给拿掉了。那为什么我们要做这件事情呢？因为我们呢，这个层板可以更好的去运用它的高度，可以把这个700ml的水呢，我们直接放进来，或者是更高的锅子、更深的锅子呢，我们可以直接整个塞进去，就不需要因为卡了一个冰鲜室，然后没有办法去做运用。你看，这样子都可以直接放，对，所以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我们这个冰箱最大的特点。